我对整体设计很有兴趣的，所以提前学了一点。不错不错，哎呀，继续。怎么困了？怎么这么快就11点了？不行，我的脑子现在有点懵了。要不然这样，我先去睡半个小时，一会儿马上叫我，还有好多事情要做呢。好啊，哎，这样。哎呦，看来真的是困了。这样，你要睡呢，去我的房间睡，那里有床，会睡得舒服一点啊。干嘛要去你的房间啊？想多了是不是啊？我的意思是去我的床上睡会睡得舒服一些。行，那你去那边睡沙发。不过不舒服别怪我啊。别想太多。又关机。妹夫啊，什么破妹夫啊！你来干嘛呀？啊！你爸爸把我女儿打了，你还有脸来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别以为当律师有什么了不起的，我不会让女儿嫁给你的。拿东西，走人！妈，走人呐！我来！你来走人！完了，太刺激了。没事，我妈就那脾气，你别在意啊。野壮，咱们可是同学，你得帮我呀，你得帮我好好跟伯母说说，让她千万别生气。别担心啊，这事儿呢，我肯定是尽量帮你们的啊。谢谢。哎呀，要我说吧。这事儿最好的解决办法就是你们俩赶紧登记结婚，到时候谁都没办法了，你就是我妹夫了，是不是？我也是这意思呀。可是你说现在这，可是吧，这结婚它跟谈恋爱的不一样，没那么简单。那你的意思是？你想啊，这你们要是结婚以后，这家里边这不得置办什么锅碗瓢盆，这都得置办，对吧？肯定得置办。那可是吧，这明珠她这两年她也没攒下什么钱，我倒是想帮忙，我没有啊。我有啊，钱我有，需要多少？你看，要不说你是聪明人呢，你这就是不一样，大律师真不一样，需要挺多的。你想要说什么？听说你收购了一个电器设备厂啊？是。今后还希望你多帮帮忙。可以，当然可以啊。嗯，我觉得我们应该来个彻底联合，让你们家李超跟我们家孟姐结婚，怎么样？我很欣赏李超，我们家孟杰也喜欢李超，我们就把以前的事情都给忘掉，不计前嫌，来个皆大欢喜，怎么样？你连子女都利用到工作上了。哎呦，老爷子，您以前不是也很厉害吗？我是听说李超父母的事情，所以我才有这个想法。闭嘴！哎呀，你懂什么？这公共场所别动那么大气，好吧？啊，这我的意思是说啊，两个人一起到美国去念书，是不是？友谊跟感情都与日俱增，就是让他们两个结婚，那是顺理成章的事儿。你没有拒绝的理由吧？
是吧？